这是世界上最大的灭火飞机，同时也是服役时间最长的飞机之一，最高时速355公里，最大起飞重量75吨。虽然它又老又破，但对于扑灭森林大火，它却是最佳的选择。这架飞机一共参与了近1000次灭火行动，灭火范围从加拿大一直延伸到美墨边境。平时没有任务时，它就一直停在水里。这就是战神号灭火飞机。作为世界上服役时间最长的飞机之一，它诞生于2战时期，当时一共生产了7架，主要用于在水上帮美军运输物资。后来随着2战的结束，这些水上飞机也就没有了用武之地。到了上世纪50年代末期，军方本打算将这些飞机做报废处理。当时一个护林员突发奇想，可不可以将这些飞机进行改装，用于扑灭森林大火？于是这些水上飞机摇身一变就成了灭火飞机。又经过了50年的服役后，当时的7架飞机只剩下了2架。就在这2架飞机2次报废之际，2007年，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的一家企业花钱买下了其中1架，并将它起名为战神号。为了能够让它穿越北美大陆继续灭火，这家公司对战神号进行了全新升级。战神号的机身长度35.6米，尾翼距离水面的高度11.6米，翼展宽度更是达到了61米，几乎是波音737的2倍宽。飞机满载重量可达75吨，是名副其实的全球最大灭火飞机。这天，公司的老板维恩接到了一个大单，在美墨边境地区发生了一起森林大火，大火已经持续燃烧了3个星期。对于这场大火，其实维恩已经关注了很久，他已经提前通知了维修人员，对飞机进行了一次彻底的检修。对方希望战神号能够尽快赶过去灭火。虽然火情紧急，但战神号毕竟已经飞了超过70年时间，这次更是要长距离飞行数千公里，因此在出发之前，2名飞行员也要对飞机进行上水和投水测试，以确保飞机在灭火时的绝对安全。2名飞行员之前一直都在农场工作，专门驾驶小型飞机喷洒农药，如今驾驶这种大型的灭火飞机，对他们来说也没有任何的难度。更何况这是一架2战时期的产物，基本没有任何复杂的电子设备，一切操作都简单明了。它是一艘轮船与飞机的结合体，它既能在水里航行，也能在天空中翱翔。首先，第一项测试是给机舱里上水，飞机以150公里的时速缓慢地贴近水面，然后一直保持匀速滑行。当飞机在水面上滑行时，2个探头就会从机身底部伸出，靠着飞机滑行时的水压，将水导向水箱。上满35吨的水量仅需30秒钟。几分钟后，当飞机到达了指定高度，就开始第2项测试投水，只需要将机身下的22个舱门全部打开，35吨水不到3秒就能放光。通过了几次反复测试，确认了飞机一切正常。于是战神号准备出发去往美墨边境。考虑到这次外出至少要连续工作20天以上，为此老板维恩也给战神号配备了庞大的后勤团队，包括一架西斯科基76直升机，它装有精确的导航和先进的通讯系统，以及一个红外热成像摄像机。在灭火行动中，它率先出发作为撩机，并利用红外热成像摄像机找到火源，然后把准确的坐标发给战神号灭火飞机。此外，还有多辆地勤保障车，包括一个指挥中心、1辆油罐车、一个移动工作间、一个成员宿舍，以及2艘水上快艇。后勤保障车队在领队吉姆的带领下走公路率先出发，战神号和他的僚机则晚1天出发。2天后，地勤保障车队率先赶到了现场，并在一个淡水湖边安营扎寨。此地距离火场不到50公里，整个灭火期间，战神号都需要在这个湖里取水。不过要想将森林大火彻底扑灭，仅靠湖里的清水也很难做到，水里必须要加入适量的灭火剂。灭火剂与清水的比例为1:100，只有足够粘稠，才能防止一些底层的木炭死灰复燃。就在后勤保障车队到达的当天下午，战神号灭火飞机也来到了现场，并降落在了湖面之上。随着所有人员的到齐，领队吉姆召开了现场会议，对火场的情况做了简单的通报。随后，2名飞行员去往酒店休整，地勤维修人员开始对飞机进行检修。由于是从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一路飞到了美墨边境，战神号灭火飞机的多个部位都出现了松动。毕竟这是一架诞生于2战时期的飞机，在经历了一次数千公里的飞行之后，没有散架就已经足够的幸运。经过了1夜的检修，战神号灭火飞机已经整装待发。出发之前，领队吉姆在地图上给2名飞行员指出了当天的灭火目标。目标距此只有半个小时的路程，火源位于一个峡谷当中，周围植被茂盛，地面灭火的难度十分巨大，并且很容易出现人员伤亡，因此高空灭火是唯一的选择。作为战神号的眼睛，直升机率先出发，
他通过热成像仪找到火源的准确方位，然后由战神号进行精准的投水灭火。一切准备就绪，战神号启动引擎，正式出发。在飞机进入火场上空后，2名飞行员才看清了这里的地形地貌。绵延起伏的山脉是大火难以扑灭的最大障碍。连续3个星期的大火已经吞噬掉的山林面积达到了上千平方公里。战神号虽然破旧，但它的最大优点就是能够自主在湖面上降落，并且整个上水过程仅需30秒钟，每次可以装载35吨清水。这样的装载重量也让它成为了世界上最大的灭火飞机。战神号每次上水和投水，一个来回只需1个小时，每天最少能够投水8次，投水总量超过250多吨。当然，高效率也代表着高价格。战神号每小时的油耗高达3500美元。另外还有庞大的地勤保障团队。傍晚经过了连续8次投水之后，战神号带着空油箱降落在了湖面之上。地勤人员早已经拉着油枪在湖面上等候。为了保障战神号第2天能够安全作业，维修人员连夜又对它进行了一番检修。经过了1夜时间的加班加点，第2天上午，战神号重新出发。今天的战神号将深入火场的更深处，以防止火势蔓延到新的山谷。飞机将使用比昨天更高的投水频率，每40分钟投水1次，争取彻底阻断火势的蔓延。领队吉姆亲自坐在直升机内，透过滚滚浓烟为战神号锁定火源。在领队的精准指挥下，战神号成功的将水投放到了指定方位。4号引擎却突然在空中停摆，好在2名飞行员经验丰富，安全的将飞机停在了水面之上。由于维修人员昨晚检修了1夜，此刻都还在睡觉，领队吉姆只能自己上手。通过一番排查之后，发现原来是一个油压传感器的耦合器发生了松动，他们加装了一个垫片，引擎便恢复了正常。此后经过了连续多天的连续奋战，持续了1个多月的森林大火终于被他们彻底扑灭。原本签下的20天合同，战神号只用了16天时间。在这里休整几天后，战神号以及整个地勤保障团队都将启程返回。如今灭火飞机已经服役了70多年时间，未来等战神号彻底退役之后，老板维恩也给他找到了一个好的归宿。一个喜欢收藏古董飞机的美国石油大亨准备等战神号退役后，将其收藏在自己的私人博物馆内，让它永远的保存下来。